格格格格格格，你看狗瘦的，你是大高个子，一点肉没有。来来来，给你吃点好吃的，来来来，这里这里这里，吃吧吃吧。狗狗胆小，一直夹着尾巴。吃吧，多吃一点啊，多长点肉肉，太瘦了。想象不一样。胆小，吃饭的时候还看着人的眼神，可被吓坏了。我哥，你不是说你卖狗，我能卖多少钱？我都卖狗贵。丧良心。